梁兄，你我长亭分手，别来可好？好啊，也没家具相比爱色。托梁兄赐福，一晚好。梁兄思来是路过，万事得当。与兄妹特地到此，一来与受不到人情爱，二来想望望你家九妹。九妹，哎，是啊哈，那一人见到他人说你妹，你在家有下句妹，他名长年中的妹，与兄子特地登门求亲。梁兄啊，你到底妹是哪一个？就是小妹做一与兄之道，就是也没好，梁山伯与祝英台，前世有缘在龙来。见他欢笑，我心生他从此弟弟兄终身配。家里从我一欢喜，令我里常得上来。梁兄啊，我有一句伤心事，要向你诉。看那看。哎呀，你我之间还有什么话不能讲的？今生无法。梁兄，何事？小妹自从陪你归来，弟弟所赐，已将小妹的终终身。已将小妹的终身许配马家了。马太守此次，马文梁兄。
玉轩就不愿你可知我为你多少
我是
两相亲伤心啊，无常有段心有碎，心碎。你是好来访我反而害你的灵魂，两兄啊，你千万要不做。今生以后，你不是来呀，不是家庭好来可以，只怕我多年上风人堂上我有长路多久才那无相争上离分悲，分悲，分